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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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下。好，这个手帮我留着，右脚往前踩1 and 2，双手3 and 4，右手掌心转 and 下，点头。OK， 所以你会在这边会是从你的上下开始，右脚右踩回来 and 左右左 and 右，踩了不要动哦，转手腕上。身体就连着这个转手腕一起，上面向你的左方，然后往下蹲，微蹲之后，身体上半身要维持屈膝，下巴微压，因为接下来 and 八，然后接下来到下一个第二个八，我们会来到2 and 有用捞的3 and 4，所以你的脚会是右左右左右左，接下来右脚踩到侧边，掌心朝上，掌心是朝上。转你的手腕，然后带到上方之后做，再点头。所以你会在第二个八的时候都是双手的动作，右左右左右左右，转 and 下点头。所以两个八稍微接在一起，5 6，噗噗噗噗上下，1 and 2 3 and 4 5 6 7 and 8 2 2 3 4 5 6 7 8，到第三个八，微背，所以我们会直接接下来做哦，会从微背，这种肩膀稍微抖动就可以，先重心压低，膝盖微弯朝这个左前方45度角，立拳坐稳之后。全心向上，加上抖胸抖肩，所以会在这里往下蹲之后，重心回到中间，脚尖朝前，然后慢慢往左边做。好，第二次还要再微背，所以你的右手掌心朝下，将你的头先来到右方，把它丢掉，然后再度的重心右到中间，然后左边，所以连在一起会是微背。OK， 再收，做，抖，做 ，N 头，抖头，以后接下来第一次的微背之后，我们会来到左手，重心是左脚，要去踩右脚，左手延伸，拉下来，然后接下来可以换右手往下定格，再收，所以我们会从微背第三个八，立拳微背。微背，重心踩到右脚，然后左手延伸，然后右手拉长，坐稳，把重心踩到右脚，左脚是可以轻轻点着膝盖往内压，到第四吧，5 6，从头开始，5 6 7 ，boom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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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下，1 and 2 3 and 4。5 6 7 and 8 2 2 3 and 4 5 6 7 8，接下来微背，左手上，重心踩右脚，5 6 3 down 收脚，接下来左脚膝盖上，右手准备往内转，从小拇指开始抓进来，从掌心朝外抓进来。所以膝盖要上，1 and 2 and 3 and 4，开，再收。所以这边你要先练习的是手抓 and 上 and， 左脚踩下，右脚延伸，右手延伸，右上左下开，然后直接拍到你的右胸口前方，上下一起拍，不要挡到脸。再次5 6 7。3 down， 接下来换左膝上2次，先抓1 and 2 and 3 and 4 and， 然后反转5 and 6，再次哦。你刚刚到这边左手上右手下，然后接下来反转到左下，右手来到 whip 5 and 6，所以身体会有2个 whip。包含前面，从前面1 and 2 and 3 and 4 and
头5、6。接下来7的时候，帮我左上右下。7的时候左上右下，右手在这边。好，包含右脚踢毽子7，把重心7、8，再次哦7、8。OK， 所以你右脚会先勾重心，左脚要踩稳，但是要保留体力，左脚准。踩下的时候，同时右手拍。所以我们刚刚会在抓，从第4个吧，1 and 2 and 3 and 4 and。好，接下来帮我甩头来到左边，身体外5 and 6，扭钥匙7的时候左上右下踢，8，拍地板，没有拍到没关系。好，接下来右脚踩稳，赶快往回，微背。微背，微背，微背，微背。好，这次会是左边先，再次左手加头，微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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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帮我把你的右手延伸，右手收，先重心在右边，手先举高，这样做左边，可以哦。好，我们从第3、第4个把它开始接，5、6、7、8 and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5 and 6 7 8，踩 and 1 2 3 4 5 6 7 8。好，让我们先配一次音乐看看。蹦蹦蹦，上下右左，踩下。右，左手，右手双脚并脚，左膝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7、8，左头，右手，做左边。OK， 是在左边。接下来帮我把右脚往前踩一小步，双手往上食指，然后右脚踩了之后，手落下的时候，同时双脚开，最快7、8 ，OK， 右脚往前踩，双手上1，然后2、3 and 4、5、6、7 and 8，好，所以会是大的动作，5、6、7、8 and 右脚往前踩一小步，双脚打开，比肩膀宽，然后勾 and 勾 and 踩稳之后往下搓，往臀部后侧搓的时候同时转，然后接下来脚都乱动，双手拍，从指尖开始拍，胸口打开，这边是7、8，脚都维持在这里，2、Lisa 的动作，左脚去追右脚 and 3 and 4，两个往上，然后开和丢，来收。好，这边会需要对到砰砰砰砰砰砰的重拍，5、6、7 and 8 and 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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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勾，哒哒哒，再收。所以要稍微对一下它的音乐。做左边，接下来右脚踩，双脚打开，然后 go and go， 臀部右转，胸口打开，接下来两个压，肚子往内收，拳头是掌，拳心是朝上，身体会往斜后躺，两个膝盖保持弯，会一个后仰，两个后仰之后，左脚去追右脚，踩臂，然后 go and 下，胸口。开和丢，重心赶快先来到左脚，好，所以我们接着继续往下所以我们刚刚啪啪啪啪啪，再次对上音乐，5、6、7。接下来右踩，左抱。
走一次，然后 one 2个5、6、7、8，右脚交叉前，左手叉腰，从左绕到右，人来到中间，左绕到右，然后 and 4，左2大大啪啪啪，所以这边呢总共会完成1、2、3 and 4、5 and 6、7 and 8，好，就往上拍就好，重心要往上提高，所以脚不要踩稳。然后接下来重重的往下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，好，所以这边很好记，总共6个臀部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，总共右手右手右手6次。然后接下来握握握握，并脚同时先掌心朝上，握握握握，转到上面，再一次哦。所以我们刚刚是1、2、3 ，Blackpink in your area 的，握握握握 ，OK。右手下，右脚开，同时膝盖朝外，然后再圈膝盖朝外，对了 ，OK， 膝盖朝外的感觉，总共2圈就好了。然后往内收，内，膝盖往内压，很像那个名模摆 pose 的感觉，内，然后外外，内，可以哈，内外外内，绕头，然后会唱。Keep talking, we shut it down. 看，丢掉就可以了。好哟。8，右脚往前踩1步，1、2，噔噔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 and 4。5 and 6、7 and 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叉腰2、2、3 and 4 and 6，开脚8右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，握握握握，3、2、3、4，内外外内转 ，keep talking with shutting down， 做。OK， 恭喜你已经完成全部的了，所以我们会正常速度走1次哦。